期待已久的《中国好声音》终于开播了。作为一档做了10年的音乐类节目，《中国好声音》能走到现在真不容易。这一季的导师阵容很有看点，除了李克勤第一次担任导师以外，其他3位导师那英、汪峰、李荣浩都参加过这档节目的录制，对规则和选人很有一套。除保留导师外，这次还有明星助教加盟助阵，他们都是从《中国好声音》走出来的选手，张碧晨、吉克隽逸、吴莫愁、黄霄云都是实打实的实力派女唱将。这一季《中国好声音》在赛制上也有所调整，如果导师转身，那么助教跟着一起转身；如果助教转身导师没有转身，那么助教将有30秒的劝说时间。这样一来，给节目增加了不少趣味性和可能性，也不再是导师冲动转身或者后悔没有转身，而是给了选手更多的机会。导师阵容强大，助教阵容有看点，参赛选手也很有看点。首期节目中共有6位选手登台现场，有原创唱作人，也有网红歌手，还有刚出校园但嗓音惊人的粤语歌手。因此在首期舞台上就出现了8转的选手，可见这一届中国好声音的质量很高，难得被大家所喜欢。在本次舞台上，网红歌手王靖雯引起了不少观众的注意。如果经常刷短视频的朋友，恐怕对《善变》《沦陷》这2首歌不陌生，同时对王靖雯不胖这个名字并不陌生。登上中国好声音舞台的王靖雯便是这2首歌的原作者，在平台上有300万粉丝，其歌曲播放量过亿，是当之无愧的网红歌手。她声音好听，唱功了得，即使是现场清唱也没有翻车，可见她的实力很强。但在现场演唱的时候有点紧张，没有完全放开。在盲选舞台上，王靖雯演唱了汪苏泷的《忽而今夏》，虽然风格跟胡夏大为不同，唱法青涩，感情真挚，深深地打动了在场的观众。王靖雯的声音很有感染力，在歌声中注入了自己的感情，加上外形上和毛不易极其相似，刚一出场就引起现场观众的欢呼。但令人奇怪的是，这么好听的声音，仅李克勤和其助教吴莫愁转身，其次就是汪峰的助教黄霄云转身。在30秒劝说环节，黄霄云没有劝说成功，所以只有李克勤转身。在事后采访中，汪峰表示，根据多年在中国好声音的经验，虽然王靖雯的歌很好听，带有感情，但缺少了点爆发力。在聊天环节，黄霄云认出了对方就是王靖雯，并且跟在场的导师介绍她，并说她的歌曲播放量很高。随后，王靖雯现场清唱了《善变》中的副歌部分。此时那英接过话来，一脸恍然大悟地说：“你的歌很火，是不是很多人都翻唱过？”王靖雯回答说：“对，孙楠老师唱过。”那英连忙搭话说：“对，孙楠唱过，但我也看过别的。”就在大家好奇到底还有谁唱过的时候，那英接着说了一句：“在超市里面有个卖菜的。”然后虽然没有继续说下去，但大家已经知道后面是什么意思。虽然这么说话综艺效果达到了，却显得很不尊重人。那英话中带刺。随后李荣浩接着那英的话喊话李克勤，那克勤哥以后在菜市场这一块就不用太担心了。李克勤护犊子地说：“对，以后你不要后悔。”这一段看着着实有点令人生气，一来替王靖雯觉得委屈，好好的唱歌被那英冷嘲热讽一阵；二来觉得导师说话太不尊重人，虽然知道那英性子直，但这么说话的确伤人。音乐无界，而且王靖雯唱的并非难听，李克勤转身足以说明他有实力，只要练好台风，增加经验，想必会是歌坛冉冉升起的一颗新星。